是月光上神开启的，不可能。月光上神早在万年奇珍？<coughs> 何楠，你醒醒，何楠，何楠。 我只是不想，不想那个邪物以洛哥的名义去伤害你，伤害世人，所以，所以我只是做了我想做的。 我后悔当初捡了那条鱼。柳少姑娘，我叫阿珂，是你的妖。如果我不捡那条鱼，你就不会是这样，就不会是今天这个结局。啊 说过，这凤眼莲的配饰只有妖后才可以使用。希望等到诅咒解除的那一天，你和洛宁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我很想，很想听你的话，把这块凤眼莲玉坠送给我的妖后。可惜。 可惜我终究终究没有将他送出去，何娜<那>，只能留给你当做一个纪念了。<那>对不起，他无法无法再召唤你的妖了。我不要召唤你，我只要你好好的，何娜。 当海沉沦那天，月无眠那天，人间。回首为我来时，亭外的秋千，一丹心，一丹念，付此生出你缠。 一一生，一命换你一世平安。 你将这个坠子贴身收好，以后需要我的时候。